两年来第一次，而且第一次找这么多。晚安，大家晚安。哎，我没有试过提早开。晚安，大家晚安。因为我发现我坐下之后发现太热了，所以我决定想要绑头发，所以我现在是一个绑头发时间。报数，大家晚安。翻查记一下记录，反正我有七档，我记得我没有找那么多过，但是我应该有58、59开的。牛肉面晚安，我今天是牛肉面，牛肉面提早开。我应该要绑大马尾还是绑包包头？我有准备耶。晚安。大家晚安。为了下爬框哦，现在只要送 YSL 就有下屋哦，所以送完就会有下爬框了吗？可是你们是不是很少看到包包头啊？大家晚安，谢谢谢谢富伟哥，谢谢阿 K 啦，有点太高了哦，你们好远哦。你们晒盖远，而且我今天穿窄裙的，我整个无法靠近你们。谢谢熊熊，我的眉毛一直出来见客哦，只限今天有框哦，是紫色的剪刀石头布。从今以后本台不会出现剪刀，我说我不会出剪刀哦，不要啦，今天的眉毛需要遮羞。草莓酱。草莓酱很棒哎，草莓酱现在都会乖乖来看，没看到窄裙啊？怎么会让你看到窄裙呢？这个位置没有办法啦，而且为了靠近你们，我现在姿势非常的相扑选手。哇哦，可是今天刘海有点呆，我之前刘海都会被陶老哥吐槽。晚安，21881314188520999。谢谢麦克斯，大家真的是很拼命的，都在送那个，我不能一直打人家品牌的名字，对不对？所以我只能说，很多很多颜色的口红，买不起的口红。哎，好了，我要让你们见证一下包包头其实是这样产生的，大家一定觉得现在画面很特别吧？谢谢无名氏。涛老哥，你觉得刘海乱是因为粉丝滤镜不够强啦？粉丝滤镜看打下去之后，所有人都没有头发了呀。晚安，大家晚安。哎呦，小小乱。Hello， 阿萧晚安。谢谢七月。Hello， 新演员，你会一直让我想到新演员呢。难得什么难得不是猫？你说我身上吗？身上今天是狗狗。谢谢玉安的新字冠，虽然我还在，哎呦，它歪掉了耶。噔噔噔噔，拜拜，小花 goodbye， 加油哦！就叫你不要迟到，你还迟到。加油！好，我完成了。而且我跟你们说，我今天是有主题的哦，厉害吧？我今天有准备好，而且我今天的主题会让大家羡慕的不得了。好，我把光调大了，这样有比较亮一点吗？晚安，19090970191955，对嘛？你看，只有59分开的，我很棒啊！我今天创世纪，我今天第一次在57分的时候开台吗？
主题不是那种大家记得现在都无时无刻要戴着口罩哦，不是像我一样只有现在出现 N95 然后待会就不见耶、yeah! 我重返自由了，请大家务必最近又要戴起口，不是又要戴起口罩，是最近要更加好好的戴着口罩，无时无刻。像大众运输工具也绝对不可以脱下来，记得现在所有大众运输工具都是禁止饮食的哦。加好加好加好！哎，我有看到你今天分享了什么？可以喜欢面面吗？是吗？谢谢七七。可是这七七，我今天是狗狗哎。我今天是旺旺，今天不是喵哦。谢谢 OPPO 的新之冠，当。双叶晚安。好，我再找一个东西绑在头上好了。好像，就是今天红色还是红色，还是绿色？红色好了，红色没出现过。可是我发现我没有带任何其他的绑的来宿舍哎。今天的哥哥他是陈思雅，他第一次主持，对吧？他很棒、我记得还有一句话，他第一次主持节目，他什么什么很棒。我那个时候我上课看到的时候我没有听到声音，但是我光是看到台不是我怎么可以自爆我上课看到的，但是我光是看到台词我也很感动。他单纯的包包头很好看，那我就拔掉了。你发现，你们一定会喜欢他的。不得不承认，这叫上课也要看格格。对呀、啊，隔壁火箭起飞喽。等等，你们觉得看老师上课重要还是看格格重要？快点选择啊！你们该选择喽。萨库拉桑，卡咪法不卡咪是奈奈奈奈，我有看到错字哦，把我对不对？我记得是把我跟把我还是什么？我想到我还没投票，我今天的宣传投票时间还没有开始，我说在直播上的，但是限动的我已经发了哦，大家有去看吗？为什么今天这么黑啊？因为我穿白色。Hello Lemon， 不得不承认，哥哥重要，但是我在上班，对不起，哥哥重要，但是我在上课，我还是选择哥哥。我去投票了，我来，七七 goodbye， 谢谢七七。我们现在少女咖啡厂的投票进入最后倒数了，已经剩下五天吧，到26。今天是21号吗？今天是21号，就快要最后的决战了，大家撑住啊！蝴蝶结造型好看，但是要转台补勾勾了，好吧？他有勾勾勾，要记得回来哦。晚安，大家晚安。大家，我发现大家其实很准时，因为我就算走开了，还是到9点那一刻会有一堆人冲进来。然后今天第一个进来，我这边显示的是阿正，然后就超孤零零的，他就一个人就阿正，然后就没有然后了。Benjamin Lee 晚安，命晚安，欢回。Hello 文凯，晚安 Kenlin， 晚安维尼，晚安阿元。昨天有牛奶面，昨天有牛肉面、牛奶面、玉米浓汤面。欢迎回来，上进去投票好快，太有效率了。现在是按到熟悉了，484。不能太早进来，为什么不能太早进来？你会被抓吗？被谁抓？哈，苏发。跳通知都需要一点点时间。为什么觉得今天好像少了点什么？就是太白而已吗？
所以我以后在宿舍直播不可以穿白色的。可是我今天可能穿不了外套，不然我会热死。我会直播到一半，然后就开始，我有点缺水。我试试看。让我这份融化你。啊！谢谢益善俊，大家都很棒。现在都知道要送什么，讨女神开心。没有很亮啊，没有，不是很亮，是很暗，就是脸很暗，是因为我穿白色衣服吧。被你蛊惑，爱是没有办法的节奏，没有办法去形容。这样呢，也没有很暗吗？真的吗？但是我这里自己看觉得很暗。看宿舍有没有娃娃？有哎、欸，我去拿。只是后面墙壁太亮，哎，我自从之前看你们那边的画面，我就知道宿舍的背后都会那个曝光，尤其是我的行李箱直接大曝光。今天面面衣服上的狗狗很可爱，我好像很久之前有放过穿这件衣服的 IG， 但我不知道有没有被我偷偷的典藏起来。晚安，对，就是刚刚在开播的时候。前五分钟努力绑起来的包包头，不过宿舍的光线比较好看，真的假的？我一直比较喜欢家里的光线，我觉得家里的光线看起来比较梦幻。啦啦啦啦啦，发簪，我现在插发簪的话会太古风哦，可是我有，我放哪里？好像放在柜子上，我不想上去拿。面面现在有些纹都看不到了，对的，他们会偷偷不见。面面晚安，吃晚餐来打招呼，很棒，骷髅有乖乖吃晚餐，棒，值得嘉许。放弃寻找，它有点太高了，我有点嫌弃要爬上去这件事情。牵起了对的手，嘟噜嘟嘟，嘟噜嘟嘟。Hello， 易可晚安，迪哲晚安，我尾鱼晚安。我需要再一只虾虾，好、啊，那我应该去抱小虾虾来是吗？这里再一只虾虾，面面的风头不就被抢走了吗？没关系啦，反正本来就是要取悦观众嘛，大家就是喜欢虾虾主播，我只好让虾虾主播曝光率变高喽。把一只娃娃丢着，带盖着行李箱，那我应该把家里海豚带来。所以我可以喜欢面面吗？我拒绝过你了吗？我一直都是那种说不出口的人，有爱说不出来，所以我才没有拒绝你嘞。谢谢亚马逊逊的喵铃铛。哎，你还没有回答我，为什么不能太早进来？还是我没看到哎、欸，我就跟着开心，原来幸福。面面不是虾虾的女助理吗？对啊，没办法，虾虾平时害羞内向，然后因为脸太可爱的关系，所以有点怕生。那没办法，就只好由我来帮她说说话咯，所以偶尔才会让虾虾自己出来见见大家，但时间不多，可以吗？那七七的虾虾是？哎，七七坚决，那只不是虾虾，希望大家不要再认错了。难道我们家虾虾这么容易跟七七家里的那只没有名字好难叫，七七的宝贝儿，难道这么容易跟七七家见到石头布好了？可恶，我应该出剪刀了。我有初恋了，这我有初恋了。我是不是该买一只乳牛了？不对，你该买一碗荞麦，不是，你该买一碗牛肉面了。猪的姐姐，让我成为你的俘虏吧。哎，而且我最近因为现在在玩
少女咖啡墙，然后不是跟朱诺培养那个亲密度之后会有越来越多的故事吗？我发现就是虽然苹果派我没有特别喜欢吃，可是我以前很喜欢溜冰耶。然后如果大家认真的去解朱诺的身世背景，就会发现朱诺以前是竞速滑冰选手，你们知道这件事了吗？所以送朱诺的话要送哪两个礼物，大家知道吗？原来是牛面哈兹卡西，为什么要哈兹卡西？扎卡，哎，对，大家有发现我今天的衣服很乳牛吗？黑白乳牛牛肉面，朱诺哪里又很凶？我只觉得旁边的讯息好烦，少女一直面，哎你，哎店长，终端一直响，你不觉得瞬间觉得自己很有人气吗？你就跟大家聊聊天嘛，你不要在边缘了，亚马逊逊就聊天。我有初恋了。早安啊，平平，好久不见。谢谢球爱吃球那边的讯，他甩到了，哎，等一下，甩骰子已经好久没有见到了耶。谢谢普斯。谢谢 Megaz 的同宝箱获得了真正的爱你哦，是什么啊？爱你哦，爱你哦的礼物长怎样？我怎么？爱你哦，我不记得爱你哦长怎样哎。六六晚安，玩一玩，发现朱诺被特别关注了，被你特别关注吗？月月晚安 ，CJ 一零三晚安。噔噔噔噔噔，夏夏家好。话说牛肉面加玉米面是玉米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牛肉面加玉米，谢谢勋的代劳，呵呵，吃得是代意呗。我想想哦，牛肉面加玉米，你知道我今天在晚安面面今天当着哦，对耶，我发现一个原因了，我觉得今天的妆看起来特别淡。我知道为什么了，是不是又是口红的问题？我好像每次在宿舍就会被吃妆。好的，要变得很深咯，它是我人生最深的口红。在这里等着，这样呢？这样好一点吗？好像也还好。还是因为我眼线今天没有画正中间，可是我觉得眼睛好像也还好啊。嗯，好的，妖艳面要出现了吗？没有，妖艳面要做一点准备。妖艳是从气场上的妖艳，我要全身上下都很妖艳才叫妖艳，好吗？我今天是走一个就是要迎接期中考的风格，又是期中考。Hello， 知音晚安，卡拉晚安 ，Hello 豆芽，苏雷晚安。应该是眼妆没用亮片，我平常眼妆也没有用亮片啊。底下亮亮而已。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还就有期中考吗？我记得好像没有哎，我之前上这个老师的体育课没有期中考，但是我是认真的选了排球哦，很厉害吧？为什么要举着呢？因为有人说眼睛今天没有亮亮的，可是我平常好像就只有这样而已，也没有多亮。回来，架好绑牌的绑包包球，打排球比较厉害吗？如果不小心打到头的话，会反弹上去哦，所以这样也等于接到球，对吧？这样子打到头的时候就不会痛了，可以吧？谢谢阿 K 啦，谢谢玉安的天使银河，哎，我每次都觉得那个画面真的好漂亮。谢谢麦克斯的爱的抱抱。抱不到啦，现在社交安全社交距离1.5公尺，
谢谢。哎，为什么流星流星的又被吃掉了耶？最近星之冠是很容易被吃掉吗？还是我的头一定要不能动，完全不动，它才不会被吃掉？哈哈，猫之翼，晚安。好，我不动，像在拍证件照一样。傲娇。什么？哎，真的耶，真的不能动。好的，我学乖了。我这样子有点痛苦。我真的不能动吗？我啊！心之冠了，今天上酷聊聊那个白气球。好的，我今天不接受心之。你们害我不敢动哦。召唤心之冠大法，一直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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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富伟哥。哎，好了，我是不是应该进入今天的主题了？已经19分喽。好的，我要挑战我的头不会动，然后直播，这样的心之冠才可以一直在我头上。好的，接下来呢，我就是进入了本日的，我上次要一直要讲，但是一直没有讲的品涵约会故事。但是呢，我今天要先从前面开始介绍。其实呢，我们最开始为什么约出去，是因为品涵已经跟我叫了半年了，他想拍大头贴，所以我为了达成他的愿望，就促使了这次的约会日。所以呢，我要先跟大家分享我从以前到现在跟团员们拍的大头贴，很棒吧？但是有一份我一直没拿到，所以我没办法跟你们分享，而且那份崩图还超多的。流星流星晚安。请等，在这种时候身体不舒服吗？请记得多喝，不是只要多喝热开水就会好，可是还是要多喝热开水。然后如果还是持续不舒服，要去看医生哦。但是对抗病魔最快的就是睡觉，所以赶快去睡，立马去睡，冲完热水澡就去睡。Goodbye， 晚安，早睡早起，身体好，不可以黑到看流星才睡觉。晚安。谢谢小杰的星之冠，但我今天收到星之冠头都不能动，因为我只要一动的话，星之冠就不见。你看到了吧？你看哦，屡试不爽，只要一动就不见哦。好了，我要来了，小叶，耶耶耶耶。好的，所以我现在从时间线来说的话是第一次啊，第一次就是这个哎。有点少，我的纸本有点少，为什么啊？我还有跟佳丽拍的没有带来宿舍。这是那个 Taco Pagalus， 为什么要取这么难念的名字？反正就是 Taco， 就是章鱼烧少女组。我那个时候到底是取了什么？章鱼烧少女听起来就很恐怖啊，章鱼烧少女吗？对啦，这是我们四个人的大头贴，我之前有放在 IG 上面过，但是我记得我在跟大家拍之前，有先跟那个佳丽自己拍了两个人的，但是不在里面，因为我没有带过来，可恶，我下次再跟你们分享。奇怪，大头贴有这么好看？没有哎，大头贴照理说大小应该这样，然后旁边还有一份我分给品涵了，所以另外一边再切成。为什么不给你们看整张？是因为上面有日期跟那个 QR code， 所以我只好先挡起来，就是这样子。然后下面还有两张，但是它的格式超多的，所以大家也可以一起去拍哦。我要大家一起去拍，是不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啊？大家也可以尝试体验一下，让自己被看不出来是一件什么样的感觉哦，保证拍出来可爱到不行。少女章鱼烧
预约登，哎，事前预约受付中。Garu Taco Taco 哦 ，Yaki Garu Taco Garu Taco Yaki 事前预约受付中，是很奇怪。哎，我其实没有看过，我好像没什么看过男孩子拍这个。好像很少哎，但是日本有一些学生还是会一起去拍啊。然后呢，还要跟你们炫耀一个我随身带在身上的。我之前把这两张，为什么要剪那么小？是因为我把这两张夹在我的手机壳后面。这张是瑞婷，都对不到焦，讨厌。这张我没有放给你们看过，因为上面写那个情人节快乐。我们是在情人节的前一周去拍的，但是我们那天忘记把这一张放出来了，然后就一直找不到对的时间，所以它一直都没有出现过。加油！拍过证件照算吗？请问一下，证件照有双人的吗？我高中的时候，十八年前，是二，你是要讲2018年还是18年前？有一群男生去拍过，可是那个时候台湾好像没有修这么大的那个耶，修这么大。哎，林嘉欣来了，我要跟大家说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我收集了这么多大头照，但是我没有跟林嘉欣两个人一起拍过，因为林嘉欣呢，我不是说我有一组，我现在手上没有照片吗？就是跟林杰星还有，我想一下那时候跟谁，林杰星、Mina， 还有谁啊？韩寒，我，五个人吗？还是六个人？我有点忘记了。杰星，你还记得谁？你还记得吗？然后反正那个时候我们大家一起挤进去拍，然后我记得那个时候是 Mina 第一次拍，所以她觉得超有趣的。然后我们那时候就在教她怎么拍，然后大家玩得很开心的时候，最后照片我们在画照片的时候发现了非常惊人的惨案，就是大概五六张里面杰星有2到3张是崩的，其中一张最经典的就是绿草地上的奇迹，他的眼睛是半闭的，所以看起来超像在演鬼片，直接一个打不开耶，就是你知道，就是掉白眼，又掉白眼之前，然后眼睛半闭，然后大家都在笑，笑得很开心，然后他一个人半闭，超可怕，不是我在说超可怕，可怕到不行。一生俊你放闪，哎，没有，我后来觉得那一张真的很漂亮，所以我一度要放，所以我把他的眼睛修到闭起来，而且那个时候远看还以为是闭眼睛，超完美，大家想说哦，天哪，杰星这张真的很唯美，因为我记得他那时候站中间，然后站中间就是一个就是大家祈祷，你知道吗？受你的祈祷，眼睛闭起来微笑那样的照片，然后结果赫然近看发现，哇，差几点嘛，哦，差一点以为他在演鬼片。闭眼 center 耶、yeah, ，就是我们林嘉欣好吗？不只是迷路机，还是闭眼 center。超好笑，但是为了不毁了林杰星的一世英名，所以我未来如果有机会把那张照片放到 IG 上面，我也会是修完之后的版本，不然我就把林杰星整个脸涂掉，我就把他平常的脸 P 上去。草莓酱，你有发现吗？今天的心之冠是不会显示在我头上的哦，因为我只要一动，不敢动，它就会直接不见。请问一下，眼睛动应该没有关系吧？对吧？还有什么东西？手伸上来好像也没有关系哦。哦，好，是姐，哎，我要来，头，我的头不能动。请问一下，那个头可以分三个部分吗？最上方可以帮我切啊？我决定了，大家，喂，等我，请等我。我决定，我要自备心之冠，谢谢大家的好意。我决定自备心之冠，好吗？谢谢大家。
不用愁了，大家送的心之冠不会不见，现在永远都在我头上。不要低头皇冠，大家送的版本不一样的点就在于我眨眼它会闪闪的，这样。但是我自己自备的心之冠没有。一二三，心之冠，耶！脸涂掉就真的变鬼片了，所以我为了就是符合主题，我应该直接把杰星的脸涂掉，对不对？志伟晚安，一秒心之冠，谢谢富伟，田中动力问晚安啊 ，Hello 菜狗神者，好久不见，就是这只美勾勾的好久不见，我没有低头啊，奇怪，难道皇我的头发有这么滑吗？我只是摇头，我的皇冠就掉了，有这么惨的吗？所以做人不能摇头，因为皇冠会滑掉。Hello 雅油，为什么变雅油？你上次不是雅甜吗？我的天哪！我记得放照片可以耶，你说放照片去哪儿？但我刚刚提到了什么？为什么要放照片？萨库拉桑，ありがとう。萨库拉桑のボックス。因为我不知道宝箱要怎么念，有啊，有闪闪的眼角，可是大家送的星之冠比较闪啊，就是它是喷星星出来，然后这个是喷亮片出来的感觉。虽然说大家之前看我很浮夸，都觉得好像是真的戴了这个耳环，不好意思哦，我的耳环是悬空的，而且长在鬓角的部分。谢谢大家，有没有觉得我很 international 啊？你放瑞婷里面的照片，看能不能戴星之冠？应该，那个画面太糊了。你们自己先不要送哦，先不要送哦。你看画面就知道不可能显示，因为太糊了。不然我就要喊瑞婷救我了。对吧？太糊了。因为我现在开特效都没有显示在他头上，代表大家送了也没有用。Hello， 你可以帮我对焦一下吗？点击，好，他对不到焦，谢谢大家。面面考试考的怎么样了？不好说，我们等全部期中考结束，我顺不顺利，我再来回报大家好吗？杰星不要再哈喽了，杰星说的浮夸耳环，是的，他应该是以为这个浮夸耳环是真的吧？但是就算。平常出现在大家面前，好像有一阵子也是走这种浮夸戏，所以他觉得可以接受，就是我平常长这样。期中考之后不是结束就期末了吗？这一次就真的很乱啊，而且每一间学校都不一样，不是吗？哒啦啦，我们能不能不分手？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这首歌我觉得比较适合林杰星唱，林杰星要唱给韩寒的，他们最近的 BJ 四。曾为你冷风中战斗，曾为你泪水狂流，曾为你万事都低头，你怎么舍得开口？就是大老师花儿乐队，居然有人知道哎，好棒哦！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到无所有。以为你心门紧扣，以为你多少次难受，你怎么舍得开口？我们能不能不分手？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分手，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
难道你就不会心动？曾经感觉我们的相守相等，传奇甜蜜不朽，曾经要我付出所有，现在却说自由自由。当爱变成爱过的时候，该怎么拯救，怎么挽留？我记得我之前就唱过了，不分手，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能不能不分手，亲爱的别走，另个晚安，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能不能不分手，亲爱的别走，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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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世界都让你要爱我，难道你就不会心动？耶 ，Hello， 爱丽丝，晚安。刚刚唱的这首歌是花儿乐队的《我们能不能不分手》，我们能不能不分手？可是这个调调大家应该听过好多次吧？我记得原唱是，就是原曲的。那个歌是日文歌，但是我一直不会唱日文的版本。可是我记得好像好多好多歌都是这个调哎。谢谢 Min， 谢谢 MK， 晚安。谢谢爱丽西亚的掌声鼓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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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kura さん，この曲はあの日本の曲ですね。あの桜さんが本物是真人，等一下，后来是原来，好像也不是这样用的，原唱要怎么讲啊？原曲。谢 Hello 雨天晚安，少凯说看一下你的头贴，哎呦天哪，这不是昨天的牛肉面吗？饼干王子晚安，谢谢你的掌声鼓励。面面今天绑包头超好看，因为今天太热了，我的宿舍超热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明明今天没有到很热啊，我还穿了长袖呢。原唱 Original 是誰？桜さんが知ってるでしょう？ Hello 圆滚滚圆滚滚，玉米牛肉章鱼烧面晚安。Hello， 等一下。等一下，你为什么知道那么多？你是谁？为什么你知道这么多？可是我之前没有叫过你的名字啊。Hello， 中甲晚安。哒啦哒啦哒啦哒哒，我们能不能不分手？请，你的推表有两个加力耶。例子向上移位置，那你应该把一推删掉啊，往上推，你快把全推了，哎，好棒哦，中奖，你快要变相推了耶！噔噔噔，谢谢爱丽西亚的追踪。可是为什么你知道这么多？为什么坏？本来想换你和佳丽合成照，突然觉得有点恐怖。你说那个吗？厌世的合成照，我觉得超厉害的耶！为什么可以合成的那么厉害啊？超级像我们本来就在同一张椅子上，你知道吗？相推起来啊，是不是？等等等等等等，豪哥你要努力一点，你接下来的目标就是相推了，懂吗？相起来，好香。面面可以再来一首花儿的歌吗？我想想哦，可是花儿的原唱其实对我来说有点太低，我可能可以找找花儿乐队。你知道，其实就是大老师他其他的歌。比较嗨的歌我之前也有唱过，洗刷刷也是可以啦。就是那个啊，之前不是有啊。就是那个啊，之前
且不是有那个放过贝尔爽吗？这个 feel 贝尔爽，还有一个什么？他前阵子唱了一个什么东西？我怎么这么好看是吗？我做了一点头甲波。哎，如果可以做头甲波，就可以修得这么厉害，我也想学，好不好？等等，杨雄，你说什么？杨雄今天整个全米字哎，小熊猫晚安啊！今天是平日的气质面对，但是刚刚唱了一首献给林杰星，应该要献给韩寒的歌。连罐头都会按我不上相推，名单都是一起升，没关系，你现在就是一起争相时间，然后爱久了就会变相推。那你有没有多爱我一点？最近没有比较爱我一点吗？没有吗？有没有 ？Hello， 柳橙晚安。苦味羊奶晚安，汉奶晚安。等等，九蛋为什么也被咪咪了？九蛋也被咪咪。亚麻路扑，我怎么觉得他是直接黑咪咪？我有勾勾哎，王子哥哥你有勾勾哎。Original 等等 ，Original 为什么要咪咪？似乎是圣元敬之的歌，你说原本的那首歌的原曲吗？我记得我妈妈会唱，但是她就是空耳听日文的那种乱唱，所以大家懂的。哎，她之前到底唱了一个什么歌啊？我直接找大老师的名字，会不会有别的？大张伟。对啊，就是我怎么那么好看？好的，那接下来就是自恋时间。我应该不太会唱这首歌。晚安，朱诺的粉丝，我是不是应该帮朱诺的粉丝取名字？会动好不习惯，我会动好不习惯吗？那我不动好了。我今天没有，我的果汁分你一半，我的果汁分你一半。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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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果汁，为什么今天的电脑不太受控？我的果汁分你一半。当，哎，有原唱吗？原唱，花儿乐队的原唱。周深有翻唱过哎。来看会动的直播，突然好想哭，太过分了吧！花，もう恋はすれん、恋なんてしない。もう恋はすもう恋恋恋愛恋恋恋。なんてしない？なんてしない？不需要恋爱吗？已再也不需要恋爱。もう已经不需要恋爱，还もう恋愛的已经恋爱什么的已经不需要了。是刚刚品涵真的完全不会懂，他又宕机了哟。可以，もう恋なんてしない？もう恋なんてし。なんでしない？不谈恋爱什么的，所以应该怎么翻？对啊，对啊，我是想说那个怎么翻。Hello， 小梦，小梦超级无敌噼里啪啦，久不见哎，我好久没有叫到小梦的名字。刚刚品涵开聊天室，我上一次有问他为什么，就是他，因为我一开始以为他是搬到就是新房间，然后网络不好，然后他一开始也是那样以为，结果后来发现好像是手机问题，所以上一次好像就解决了、啊，所以今天为什么又开始卡了？我觉得他现在有点崩溃。恋爱了，对不对？对不对？有没有？那我刚刚有没有翻对？我说莫莫现就是已经不需要了，所以是
我刚翻什么啊？现在恋爱什么的，现在已经不需要了。莫伊拉奈的感觉，对不对？恋爱啥？不是，豪哥，你打出来的同时，你要注意一下我能不能讲，好不好？恋爱不需要了，我不要再谈恋爱了啦，再也不谈恋爱了。好了，那我的翻译就是完全就是那种漫画的直翻。饼干饼干，虽然你听我这样乱讲日文，但是你有得到元气真是太好了。为什么会因为这样子获得元气呢？不知道，面面的网络技术点比较高吧。我因为我后来自己出来读书之后，我就强迫我妈妈给我办了那个就是吃到饱，所以我现在都可以光明正大用我自己的网络来开直播。好的，那在品涵现在非常生不等等等等等等，我要把那个关掉。我刚刚居然拿着滑鼠想要把特效关掉，我的天哪！在很身不由己的时候，给大家看看可爱的品涵。大家看到吗？大家看得到品涵是哪一边的吗？应该光是身高，你看右下角这张我超喜欢的，这是你们的左下角还是右下角？加啦！我是一根那个香菇长在品涵的头上，加啦！我是香菇面，孤独孤独孤独一就好。你可以去那个上演孤独的美食家，不然就是可以那个什么，结婚できない男，对吧？谢谢布布的，我忘记今天的新之光不能动了，非常抱歉。谢谢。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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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下左都品涵，对，很棒哎，是不是因为我长得比较高？基隆族，我已经给你们很近了啦，最近就是全湖了耶！你看哦，全湖，大家知道这没有办法聚焦的部分吗？全湖高清，高清超湖品涵合照，太开心了！我今天就是来晒合照的，拍片就是没有啦。如果我之后 po 文就不会这么糊，脸比较才拍不出来呢。我跟你讲哦，你从拍贴机你走进去长这样，你走进去长这样，你走出来你脸颊肉直接都掉一半好不好？然后脸颊红润，然后那个眼睛 bling bling bling， 然后就长得就是就完全没有办法 cos 出来，非常抱歉。阿华你不可以地狱梗，哥哥哥哥哥哥哥，本体不见了，本体在，本体在，QQ， 假如已经是的人走进去呢，他就会变成林杰西。对不起，蛮好笑的，我还是觉得林杰西那一张很好笑。本田原来是本体哦，你说本体原来是丸子吗？我有面丸，不然就我也可以变饭碗啦。对，谢谢。杨雄翻译回来，什么变矮的机器？哪有？哪有？你不觉得我很高吗？你不觉得我看起来高得不得了吗？我觉得还有拉长我的效果，很棒哦。清一下特效而已，什么清一下特效而已。哎，林追星，林追星，林追星，我们什么时候也自己去拍？但是这一次不可以高崩喽。对，我怕我现在这直播会笑到停不下来。我把脸颊，各位，那个怪盗阿面已经把脸颊露藏在拍贴机了，所以要去寻找宝藏了吧？你们该动身了吧？这那个酱油警察们。
我已经好好的把脸颊肉藏好了，大家有种就来抓我啊，你们就来抓我啊。这个时候就要来放一下是有什么怪盗基德的歌吗？怪盗基德好像没有歌哎，好像只有快斗黑与快斗的歌，对不对？都是黑与快斗的歌，大家都没印象啊。那我要用那个特效 ，Hello， 打妹哦，打妹哦。哎，有一首歌是不是就是唱这样唱的？打妹哦，打妹哦，什么的，有点忘了。等一下，我要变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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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们这些没有用的酱油警察们啊！我已经把我的脸颊肉好好的藏在拍天机里了，你们有种就找到它，然后再来抓我吧！哈哈哈哈哈哈！再见了，哈哈哈哈哈哈！谢谢大家。可是我觉得我这个装扮看起来不是怪盗基德啊，我的卡片呢？我的卡片呢？我真的，哈，擦，空白信，因为我直接口头告诉你们了。谢谢君伟的月色真美，又被告白了。月色真美也算是一种内害羞内向的告白，对吧？我最近在看另外，不行，我是不是在期中考之后跟你们分享，我最近在看书是一件不太 OK 的事情。那我只好留到期中考后再说了，就即便我是期中考当天在看。加啦，快的我没办法变嗓门这么大、啊，设定失败哪有？我记得在跟柯南斗嘴的时候也很吵啊。大家好，我是怪盗妹妹。哎，感觉很适合我今天，但是我觉得这个装扮比较适合有一点国术。如果有一点国术的话，是不是会更像一点？更像那种老侦探、老警察，就是那种英国式的那种侦探，不是都会留点胡子，感觉好像很有威严一样吗？请问一下，你们觉得我需要一点国术吗？莫提吗？怪盗鸡之面，我只想扒头扒下去，扒不到妹妹就扒头。谢谢小爱的弹幕。这个特效告白不下去，好的，很抱歉，我现在立马关掉一波。很抱歉，谢谢大家。念念花回两公晚安。月光怪盗牛肉面怎么听起来很好吃？国术 N 等于名词 N， 然后等于胡子名词。嗯，我以为这梗是我年代的。你说拔不到妹妹就拔痛吗？我还以为你说国术嘞，国术我们一直都是同一个年代的。可以把帽子一巴掌戴下去吗？我最近在看一本书，然后那本书长这样，我要给你们看咯，很厉害哦，厉害到不行哦，长这样。你们知道我为什么要反的给你们看吗？因为正面有我们图书馆的名字啊，所以我没办法给你们看正面。你们可以看背后猜这本书是什么吗？大家猜一波。请问大家要有多厉害呢？酱油警察们用这种小细节就可以看出这本书叫什么好吗？无字天书没有，后面好像也看不出来，那我只能给你们看侧面，看到吗？他怎么今天的对角怎么擦？加啦！可是他的出版社你们应该也不知道。这个是书皮爆掉了吧？对，没有，它本来的外皮就是长这样。可是，比较久了，我记得是2007年的书了吧？对吧？看一下哦，出版时间是，哦，这是2011年重印的耶，但是第一本是2007。对，村上春树，《挪威的森林》，但我还没有看完原作，然后我。觉得希望原作跟电影不一样。
不是伍佰的著作吗？为什么是伍佰的著作？我不会，我看简体也蛮快的耶。我看繁体跟简体不太需要转换的时间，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是因为小时候看，就是小时候自己找动漫的时候，然后小时候都是不合法来源，所以那个时候就训练了看简体很快这件事情。对，谢谢各位字幕组。但虽然我不可以公开说这件事情，所以现在是不公开的状况哦。对啊，挪威的森林。可是村上春树的，我觉得他的文字上面，我最喜欢的几个名言佳句是在他的第一本作品叫做《听风的歌》，然后我记得还有另外一个翻译叫《且听风吟》吗？就是他的第一部作品。但是挪威的森林大家说比较好入门，所以我就先去看了挪威的森林。多亏字幕组的功劳，让我看简体跟繁体，中间翻译无忧虑。挪威的森林我看到一半就气翻了，如果是电影的话我觉得可以理解。请问一下，大家有看过电影版吗？然后再跟我讲小说版跟电影版，就是我想知道那个差别很大吗？我问小慧的话，小慧跟我说差蛮大的啦，然后她自己是喜欢原作。哒哒哒，谢谢嘉豪的甜蜜之吻，但我刚刚好像是一个帅气的武士了，对不对？没关系，我还你。嗯，这样好像没有甜蜜到哎。嗯啊，这样有吗？让我将你心呢？等一下，等一下，那个音是什么？让我将你。只是我有点忘记了，我知道伍佰的歌，试着将它慢慢。等一下，请问一下面妈，面妈你听得到吗？面妈你现在可以在家里帮我唱一下吗？说不定我会收到那个脑波，应该是不会，对不对？让我将你心儿摘下，让我将你心儿摘下，就是挪威的森林。哦，我有唱哦，收到没？那个益生菌的脑波好像有点远，是不是因为最近太少想念面的关系？我觉得有点收不到哎，是不是？面面唱伍佰的歌很有感觉，我比较会另外一首啦，相信大家最近都是最熟这首歌，而且最近听到了各式各样的版本。面吗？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黑暗之中漂浮我的期待，平静脸孔映照缤纷色彩，让人毫不疼爱，随着我的步伐轻轻柔柔的踩，回忆慢慢重来。我没有认真唱过这首歌哎。之间浪漫无法释怀，我要离开你给的爱，甜蜜等待，一个人走，找不你的挽留，春风秋雨飘飘落落，只为寂寞你给的爱。说今天要加班吗？今天不加班，今天号称要不加班了，大概是吧，我应该可以做到吧。杰星在啊，杰星刚刚就在了呀，杰星有进来。我们家杰星非常的拼命。什么今天十二点呢？等下就是表定时间吗？谁说的？哈，谁？噔噔噔噔噔噔。我现在其实有点腰酸背痛。噔噔噔。
所以今天的动作不是很大，不是因为昨天球池玩的太嗨啦。哎，对对对对对，我突然想到没跟你们说什么。大家昨天有准时的收看《星光云让新闻》吗？你问我到底喜不喜欢你，就问听会不会太有问题。提示能比赛是让我腹肌跟。腹肌跟这个三头肌酸很久，但是因为最近练舞的关系，我的大腿、屁股、腰、背、手臂都很酸，膝盖也是。是深深呼吸。哎，那你们补档没？我有特别发现实动态给你们看哎。永汉呢？扭扭针，抱扭扭。哎，我没有仔细看我昨天有没有尾巴，哎，我扭扭都有尾巴。我跟你们说，昨天不宜抱抱，因为昨天穿扭扭装真的很热，但因为太可爱了，结果我们一直撑到最后一秒才脱掉。这真的是惩罚吗？太开心了吧！棒是母里，哪得母里哪得？哪得？不觉得很厉害吗？すごい！本当にかっこいい。穿了以后更可爱了，而你，哦，谢谢木婷，木婷也跟上了大家送的那个口红潮流。我最近有越来越收集越深的口红的趋势。我当你空气。昨天是 TTP 动物园。TP 落败，粉丝福利。哎哎，我们很努力好不好？你没有看到我在球池里面游泳吗？你哦，谢谢你果，谢谢剧本的水果糖，谢谢杨雄的水果酒。你有看到我的手还在震抖，他就。红肿痒的时候记得擦药。我就事故了。谢谢杨雄的水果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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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水果酒，水果酒。我当你空气，你就是空气。哎，我前几天才在跟哦，他真的红了耶。他真的红了耶。我前几天在跟团员比，就是手掰。然后我发现我要用倒数排名，倒数第二好像。我跟谁比啊？我跟韩寒、佳丽、小慧、杰心跟瑞婷在比手摆不摆的部分。没有你，我要怎么活下去？林果，今天在宿舍我们不开 party 啦，今天不是 party animal。你可以跟他们比口白，你说虽然是安内讲，但是我跟他硬的那个口白吗？是有看到某人最后求池里翻船，是什么？啊？谁翻船？没有啊，我才没有，我没有吧？哎，我最后在干嘛？我最后我记得我跟微微骂，我在拔微微骂身上的那个剩下的球球，然后。啊，超累的，我觉得那个比提示能还喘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好好的游池，就是有球池可以完成那样。独角兽，啊，我们独角兽可爱就好，好吗？所以最后只有我有资格骑在独角兽身上，因为它就是我的坐骑，它不适合拿来放球，它就是坐骑呀，对吧？你在攻击别人，算了算了，我有两颗。我有两颗，哇！谢谢杨雄，谢谢杨雄，很抱歉，现实动态不会出现。谢谢杨雄，幸运的杨雄，是不是我都只会得到水果啊？我有两颗，哎，很光荣，好不好？我可是左手拿球，右手拿雨林，哎，你不觉得拿雨林比较重要吗？
我可是一把救起了雨林。重点是大家最后都陷在球池里，超好笑。哎，不行，我真的觉得球池超深的。大家有发现吗？球池真的很高哎。等我，好久哦。噔噔噔噔，我自己截图刚好截到猛。谢谢杨爽，谢谢饼干王子。我有两颗，非常非常厉害。我们总共有11颗，我占了1/11哎。大家知道1/11有多大一笔吗 ？Andy 晚安，好久不见了 ，Andy 好久没来看我直播。哇哦！被面面看到我给栗子什么？给栗子球，给栗子独角兽，没有问题的哦。你要给栗子什么？抱着你，你也可以把我给栗子，我不介意哦。一张，等等 ，I have a what？ I have a 雨林 ，I have a 球。他们应该结合成什么？雨林嘴里吃 apple， 不对，那是 Mina 嘴里吃 apple。谢谢七月的萤火虫。等等，所以七月是送一只萤火虫吗？然后刚刚人家送的是一群萤火虫，所以我现在把七月的萤火虫放到我刚刚已经在我的布景的萤火虫堆里，呼，这样我就拥有更多的萤火虫了。惊叹号尴尬，哎，有什么很尴尬的脸？尴尬的脸应该不行啊，浩浩的尴尬只适合运用在动态之上，静态的尴尬应该怎么尴尬？这样有训练到脸部表情吗？够尴尬吗？还是不够？大家想要多一点尴尬吗？我这烂的脸蛮尴尬的。好的，谢谢大家！惊叹号，尴尬，可以吧？哎，没有，你知道练习表情包很重要吗？练习表情包就是未来你看到剧本上面，如果括号写尴尬，然后你要表现出一个什么尴尬的表情，然后一旦你把直播上的尴尬，当你把直播上的尴尬运用在演戏里面的话，你就会变成浮夸。面面知道最后的枕头大战吗？那你知道面面在旁边吗？你知道面面在旁边吗？尴尬，尴尬，你知道那个枕头在面面的前面吗？尴尬，我就浮夸，真的尴尬了，真的尴尬了，哒啦，我来放个。嘟嘟嘟嘟，知道？那你怎么问我？我就在旁边吼。我当然知道啊，而且，哎，不是，我原本以为那个，我原本以为 Key 的歌就是会非常轻柔的打低一下，但是我觉得雨晴跟泪子掉下来的频率超级 pitch， 就是不是 pitch， 是 pitch 吗？好像是 match 的，超级 pitch， 超级桃子。哎，杨爽知道我要说什么哎。好了，这种时候就来一个尴尬。惊叹号尴尬。请问一下 ，Peach 要怎么拼？倒过来 ，Peach。尴尬。公主，今天的主题是尴尬。我从爱到我谁都不爱。哎，今天签约会里就有发一篇 Peach 的照片，我觉得好可爱。
国树，国树，我刚刚在这个特效的时候 cue 到了你，进来就不是 pig， 是 peach， 因为我刚刚讲 match 讲错了。今天好像很适合。如果我喜欢，所有缺点都不应该。拜拜，生气就说拜拜，但说了拜拜却要我。哎，不好吗？还有什么很适合国术的？好像还好。气氛组接尴尬没有啊？什么气氛组接尴尬？我们今天标榜主题 is 尴尬 ，OK？ Tonight， 让你为我跑掉了。那我自己来。对不起，没有脸。那我应该放个什么？Do anyone？ 我如果真的亲下去，我人家彩彩就会多口红印了。有人可以借那个脸帮我 P 一下吗？可以把谁 P 到这？大侠，理财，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坏到我谁都不爱。哎，为什么剧尾没勾勾？哎，等等，哦，剧尾今天才来。哎，可是真的，对不起，刘川，我是不是今天是不是连我把什么东西都可以甩掉？哎。小孩，我不能动。我今天不能让我的头有太大的动作。特效水逆日，特效杀手，大家好，我今天就是什么都可以甩掉，我就是甩到疯掉。我今天应该要唱那个，对不对？请问一下，丢掉手表，丢外套，丢掉背包，那首歌叫什么来着？地心引力抓不住你，不是特务追吧？为什么是特务追啊？好的，我把它挤掉了，我把它挤出去了，离开地球表面。特务追，为什么会想要特务追？特务追，特务追啊！特务追让我有一种唱杀手的感觉。大家还有印象特务追吗？尖叫划破漫长的夜，对吧？哒啦啦啦啦啦啦啦，来波波，我记得我很喜欢特务追的前奏。而且，我觉得林杰星最近越来越厉害了，他现在完全就抓得出我听歌的标准。他前几天想到一首歌，好，饼干加油。饼干跳舞加油，晚安。记得边读书的时候还是要早睡早起哦，比较会有精神，不然像我在学校就是看哥哥时间。尖叫划破漫长黑夜，像水透露你的方位，像水消失在那河边。林杰星现在都完全可以抓到我听过什么歌，他之前就是突然想，我们聊天聊到一半，他突然想到了一首歌，然后他就马上找到了，之后就说：“可是我觉得你听过了。”我真的听过，而且我还蛮喜欢的。像一支线，鲜艳的刺是我的识别，我爱谁也不爱谁，我是爱情派来的间谍。这首歌也很适合朱诺吧。冰冻成长焦点，把你定格在爱情盲点。完美的无罪，戏份拿捏最会，爱的不知不觉，却永远无法兑现。朱诺就是属于把大家的那个，把大家对他的崇拜还有爱慕玩弄于手掌心的人，但是你会不得不崇拜他，因为他就是这么值得敬佩的人。好心开眼，大仙真像一只蟹，鲜艳的刺是我的识别，我爱谁也不爱谁。
谁，我是爱情派来的间谍。朱诺很特务的感觉吗？他就是啊。叮咚全场焦点，把你定格在爱情盲点，完美的误解，戏份拿捏最会，爱的不知不觉，却永远无法兑现。世界接着接失恋，戒烟戒永远没出现。萨库拉萨阿里嘎多，朱诺都嫌弃我的爪子，因为他有爱心小手啦。完美的舞台，戏份拿捏焦点，把你定格在爱情盲点。完美的舞台，戏份拿捏最会。爱的不知不觉，却永远无法兑现。暧昧的误解，将我慢慢成为，让你走进爱情不归。夜完美的误解，任务宣告终结。凡尔赛的玫瑰，是我最后的告别。哒 ，Hello， 健说好久不见。哎呦 ，Stop， 说爱你，原版说爱你。抽到朱诺马上升到40等，可是朱诺还没有出四星塔、之后才会有，我记得哦。啊，如果没玩陆服跟日服就不会知道，所以等大家之后期待一波吧，未来应该会出朱诺的四星。就让朱诺狙击你的心，狙击你的心 ，Do。今天的主题是猜你们没有，今天的主题是尴尬。哎，好废哦！没有了，我今天的主题是介绍跟团员们之间去拍的拍贴机的图，但是我发现我忘记带到其中一组了。辅助的话40等就朱诺40等就够。基本上这个游戏蛮多卡都需要训练的，而且因为才初期而已，后面会有越来越多厉害的卡牌。但是现在呢，我觉得没有那么吃运气啦。但是就是要好好的，我觉得蛮需要认真在游戏上，就不是有空玩玩就可以变得很厉害的那种。对，要慢慢弄起来，所以有人才会觉得很有，就是想要努力的称霸这场这个游戏啊。对，然后接下来就是那个安利时间，安利时间，你听过少女咖啡敲吗？你没听过少女咖啡敲，那我现在就唱给你听啊。那少女咖啡敲呢，它就是一款次世代的少女枪战手游，目前有12位少女正在少女咖啡敲中。太大声了。一共有12位少女在少女咖啡厅中等待店长的到来哦。那目前呢，我们会有一个人气票选的活动，然后每一天我们都会在自己的 IG 现实动态或者是文章中提及那里面的网页网址，然后如果大家有空的话，也可以上网帮我们查一下少女咖啡厅的人气投票。现在呢，每一天都可以有如果有玩游戏的话，每天都可以有5张票。那如果呢，你第一次登录小萌的账号，可以拿到1张免费票哦。所以希望店长们有空都可以打开少女咖啡枪，跟少女们一起加油，逆转世界终结吧！少女哒哒哒哒哒哒哒。この手で絶望を打ち殺す愛という武器が私を守る。我手中大剣は。目前氪最多的手游，以往的坚持根本如浮云。你说在手游里面不氪金这件事吗？心底贪婪是什么？欲望膨胀，不顾进展与不安。为了守护住我们的信仰，正义的强国撕裂封锁网，
少女们也能像战士一样无人可挡，记忆中陪伴着你那些过往，咖啡杯的余香，一次次灵转寻找希望。谢谢玉安，我没有麦克风。この手で絶望不及コース、愛と勇気が私を守る。我守着大地我生き通せ、笑顔を見せるまで戦う。無事コース、愛という武器が私を守る。我守着大地は生き通せ、輝く未来を向かう。じゃー、大家有看到我的麦克风是握了什么吗？麦克风是柴犬的尾巴。我没有虐他，我最爱他了，我最爱他了，他很棒，我爱他，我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Hello, Michelle， 不好意思，我是不是吓到你了？好的，那我今天是不是应该来猎宝团结了呀？姐姐，豪哥，豪哥，我有麦克风。柴犬的尾巴，而且我觉得它很可爱的点是，它要把柴犬弯弯的尾巴做起来，有柴犬弯弯的尾巴，什么节奏？什么节奏？我刚说了什么？啊，柴要扁掉了，扁一波，扁起来。Hello， 旅馆晚安。旅馆进来的既定都会讲说那个，哦。他都会讲说好可爱，面面好可爱，对不对？等等等等等等，此流星非彼流星吗？神推七七跟诗雅 ，Hello 流星，这只流星跟黑流星不一样，对不对？喂，霸王，喂，眼睛眨眨，汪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汪汪啊啊！哎，可以耶，但是应该改不掉，改不，我没办法改一整首歌。哎，我差点打成尾巴弯弯，我的天哪！睫毛弯弯，睫毛弯弯，眼睛眨眨，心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来玩的风吹吹什么？就是，走，你的歌来了，彩彩，彩彩，彩彩，你的歌来了，你知道吗？咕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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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知道彩彩很喜欢摸哪边吗 ？Hello， 哥哥，为什么大哎等等，为什么大家今天晚上不是？为什么大家都是这个时间来？这是一个很奇怪的时间，10:20，真的很不了。肥脸颊，他是尾巴弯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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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我。你要拖走我还是拖走彩彩？我才不让你拖他呢！灵魂快要出窍，这感觉真好。今天到十点啊，你的时间是不是已经10:21了？没有没有啦，面面的时面面面面是那个面条世界的时间还没有到十点。面滋味真甜美 ，Baby， 你是谁？怎么我变成胆小鬼？好喜欢你，却说好久不见，明明才见你一次面。喂，爸爸，我眼睛眨眨，忘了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气氛好温暖，需要你陪伴。喂，爸爸，我眼睛眨呀眨，变得好好玩。最粉墨，穿一见钟情的人。好，我们今天是不是应该要结束了嘞？接下来不
见到几次面，我们已经有快要两个月没见面了。啊，对了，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我忘记讲的事情，大家知道个人赛已经上线了吗？ Baby 你是谁？为什么我变成胆小鬼？好喜欢你，却说好久不见，明明才见你一次面。要突然把它翻过来也太难了吧。气氛好浪漫，需要你陪伴，睫毛我们眼睛眨眨，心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来我大风吹吹什么，吹一天浓情的忘。对的，我忘记啊，晚安健身，晚安晚安。对，我忘记跟大家讲这件事情了，我怕有人没看到嘛。再打我会变巧虎皮，哎，他才没有轻易的变巧虎皮呢，他的材质跟巧虎不一样。Hello， 实验文，好久不见呢。就是我们现在推出了全新的个人赛，然后是用2020的公式照版本。我记得上一次是在夏日祭典了吧，所以已经有快要一年没有出新的个人赛了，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官网的个人赛哦。要不要买？你可以再想想，因为我觉得最近要大家买周边有点太累了，因为最近毕竟是疫情的巅峰嘛，所以我知道很多人比较就是工作量也减少了，什么都减少了，所以希望大家先好好照顾好自己，多看几眼面条就好了，请多看几眼面条，谢谢大家。游戏坑金钱。好的，我也是曾经为游戏金钱过的人类。那我要开始咯，我要开始今天的念榜环节咯。我今天念榜应该放什么啊？刚刚有人大家有人说了什么？哦，彩虹的微笑哎。好啊，就这首好了。气儿也不是说不要买的意思好不好，我只是说答应你们延期。大家可以这个时候不是就要那个吗？吐钱的那只，忘记了吐钱的那只。身边的他，就算他下来又怎样？深呼吸，甩开悲伤，升起上抱，抓住大声唱。It's easy, 很 easy。好了，我要开始哦，今天的排行榜啊。等，为什么啊？哎，我没有意识到，但我觉得今天大家有点太捧场，哎，好恐怖，为什么？大家没有事吗？最近请大家务必吃好穿暖，就算天气变天了，也记得一定要带雨伞，出去的时候要多穿两层衣服，然后一定要让自己每一餐都有吃到，一天有三餐。如果真的有不舒服的话，记得要睡觉看医生，然后千千万万，不要因为金钱的关系，然后让自己的健康出现问题，请务必大家要好好照顾自己。接下来是最需要奋战的时候了，疫情的巅峰也务必要守护好你我他，知道了吗？加油，口罩戴好哦，就算要出去，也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上班要加油，然后对，就是啊，原来是因为下爬空吗？哎，不是，大家就是这个下爬空很，我刚一直没有看下爬空多贵，请问一下下爬空多贵？因为我觉得今天的就是刷到有点恐怖，哎。很贵耶，请大家务必要好好保护自己，未来一定要健健康康，健健康康的活下去，不要只吃兔，一天要吃到三餐哦，千万不可以每天
我原本想讲沙拉，但我发现最近沙拉越来越贵了。我自己吃沙拉，我都觉得吃的比其他就是正常那种大鱼大肉还要贵。所以，请务必要好好照顾自己，拜托了大家。我希望未来看到酱油不要是2D 的，我想要看到跟少女咖啡枪一样有3D 的，最好是还有4D 环绕音效的那一种。所以希望大家不要变成2D 纸片人，请大家好好的撑下去，请撑下去。好的，那我要开始了，我要开始了，我要咕咕喽，咕咕喽。沙发框要怎么拿？沙发框要吃土就拿得到。好，我等一下，让我先找下一首歌，然后我再来开始拍手。这个之前先让我喝个水。对，等等气哦，你该不会是为了，你只是为了要展示，为要怎么拿到下巴框吗？好的，那个感谢企鹅大刚刚英勇的以身作则，就是这样就拿得到下巴框喽。呜，大家撑下去，撑下去。企鹅哦，企鹅要重进。哦、天啊，我现在只要打哨就会出现少女咖啡枪，看得出来我有多尽责的疯狂在查它，你知道吗？我在玩这款游戏之前还找了超级多的就是攻略之类的，因为我就怕我玩不好朱诺，可恶啊。那我知道我礼拜六要来分享什么了，我想到了一些你们绝对不知道的事情，就是关于我上次有跟大家分享拍广告的时候，然后那个就是拍广告的时候我们摆的那些姿势什么之类的，我还有东西可以分享，但我要斟酌一下我要怎么讲，就是拍广告之前做了什么功课，跟毕竟这款手游我们也是，当然大家一开始都不认识吧，都不知道，然后我们也是接到之后然后开始钻研这款手游以及钻研自己角色的故事，所以我觉得我下个礼拜不是下个礼拜礼拜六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不行加班讲好不好，今天不加班，星期六还要劳动漫吗？石雅现在应该叫雅田还是雅油，还是我应该叫你什么？雅雅，就是你很喜欢动漫吗？如果喜欢动漫的话我时不时会聊一次，但下一次这个礼拜六聊的应该是这款游戏叫做少女咖啡枪，是4月16日上架的一款手游，枪战游戏加咖啡厅游戏，当要来分享游戏好哦。我不是分享游戏，因为我不想左右你们，我因为毕竟我觉得我玩游戏也没有到很强，所以真正的游戏玩法要让你们来摸索，我只是负责讲故事让你们对少女咖啡枪变得有兴趣而已，当那我要开始咯，要开始咯，天塌下来又怎样，而且我发现朱诺还有主题曲，个人主题曲。我在想我可能 cover 不起来，因为朱诺的声音太日姐了，可是他不是找那个找陈美雪唱的耶。那我今天从第20名开始念好不好？那我要来咯。今天的第20名是我们的柳橙，耶、yeah! ！靠近一点，感觉收音比较大声。谢谢柳橙。今天的第19名是我们的18851314520的本人。其实我不敢拍太大声，因为隔壁姐姐好像在，但是我会努力。今天的第18名是我们的布婷，谢谢布婷，好小声，谢谢布婷。今天的第17名是我们的熊熊，谢谢熊熊。熊熊有看到昨天雨晴在直播上做的熊熊吗？我觉得超厉害的，真的很快，超强的，而且他在球池里载浮载沉了很久，我们昨天一直很想要在 Persix 进去球池的时候把他救起来，但后来发现他插在那里好像还不错，谢谢熊熊。好的，今天的
第十六名属龙的。我再小声一点。Akira 的头像现在是我喜你爱的健健康的一点苦的等等等等等等。我可以知道这是画谁吗？ Akira Akira Akira是双马尾，那我只要拔掉，然后我要符合那个设，我要符合那个人物设定，我也要变双马尾，然后我就可以说这是我吗？扣扣扣扣，我只听到敲门声，扣扣扣，麦当劳收，扣扣扣，有人在吗？为什么要扣扣扣？为什么要扣扣扣？哪里扣扣扣？为什么突然扣扣扣？卖茶啦，很大声的啦，哦，你是手。完了，敲门声来了。哦，隔壁姐姐，好，我懂了，我 catch 到你们的点了，谢谢大家。隔壁姐姐好吗？隔壁姐姐，阿明用老师的图案在老师身上，那他打雷，谢谢我打雷的 sky， 我是你爱戴，所有大寂寞爱戴的。小声点。好，今天的，哎、啊，我还没有帮，我还没有帮 Akira。我每次都会，我每次都是看 Akira 的各式各样的东西，聊到天花乱坠中，就忘记帮 Akira 拍手了。谢谢今天的第十六名 Akira。很接地气的叫阿基拉阿明耶，所以我今仔日了后，我嘛要叫你阿明啊，是不是？阿明，阿明，恁家的泡面已经煮好哦。今天的第十五名，今天的第十五名就是最后居然突然冲出来，然后以身作则，展现如何得到炫泡框框的气哦。谢谢企鹅，谢谢企鹅，今天也得到了炫泡的紫色框框。而且我今天发的现实动态是我跟栗子，然后我跟不对，是我跟木恩，我还特别把我的头发染成了跟木恩一样的颜色，也不小心让木恩染了跟我一样的颜色，相信大家有发现吗？而且我是一个左上角是朱诺，右下角是木恩的样子。其实我原本想设计的跟扑克牌一样，但是后来发现太难了，所以就是希望大家可以一次把朱诺跟穆恩全部都看进眼里，记得要好好的收集亲密度哦。好的，那我要继续了。今天的第十四名是，哎呦，你怎么掉下去了？我的天哪！今天的第十四名是。我是不是要来的快歌？快歌好了。阿酱，一楼一楼，我喜欢你的礼物耶！阿里嘎多古赞伊莫斯塔，奥梅德多，阿酱，什么时候才能见面的日文应该怎么讲？什么时候？
いつか会えましょうか。いつか会えるかな。あ、いつか会えるかな。不合的飞蛾，什么时不时候？唱这首歌，没有什么风格。洋洋晚安，小雨晚安呐、啊，一直嘎，哎呀妈，小雨呢？对，洋洋不考，洋洋好棒哦，口语是这样。お元気だ、プリン、プリンも。そばちゃんに早く会いたい。私も。喵喵晚安。我今天没有长脚。天空好像下雨，我好想住你隔壁。今天的第十三名。今天的第十三名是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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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樱花，哎不对，菊花，哎不对，雏菊的恰豆，耶！就是无时无刻都要 cue 我们家团七默默的那个好团员，就是我们单脚发现切尔顿的头像，就是我们的小雏菊吗？希望大家未来可以多多支持多多支持 Unit Daisy 哦。好的，今天的第十二名，是明明是草莓酱，却硬要用草莓当头像的草莓酱，耶！草莓酱，为什么你不把草莓打成酱？为你记录地方，为你走去世界，永不可靠。今天又忘记领电力了，等我一下哦。你说你今天忘记点电力了，电力，等我。为你做一只不活的飞蛾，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加油不到吗？仅仅代表着我希望你快乐，为你撑着伞伞。哇，对，默默被我送去流浪，诗雅骑重机载得很开心。加荞麦面这个直接电死呀。默默拜面煮。好的，谢谢大家，希望大家有被电到，那我先把它关掉再继续念。还有什么我想放那个记得汪苏泷有一首甜甜的歌，叫什么牛顿的地，我是太久没读理科了吗？汪苏泷的忘记，万有引力了，啥呀？哎，我以前物理蛮好的，认真，真的认真，我真的认真，我以前物理蛮好的，真的啦。Hello, Michael， 晚安。谢谢大家，不用怀疑哦，不用怀疑。好，我要继续喽。今天的第十一名，是不死。谢谢不死，不死。我今天这样子好像没有办法太像那天的样子，今天差太多了。谢谢不死，今天的第十名是我们来打球，这
但是我不想要期中考，怎么办的？不来哥，我不想要期中考，可以不要考试吗？老师，不来老师，我可以不要考试吗？可以直接给我100分吗？我想要欧趴，可以吗？一定可以，对不对？谢谢傅伟老师，耶、yeah! ！谢谢傅伟老师，今天的第九名叫做，今天的第九名是啊，很幸运的杨雄呢，谢谢杨雄的水果酒，耶、yeah! ，好开心哦，谢谢杨雄。现在杨雄也常常来跟我聊天呢，嗯，好，人家绝对没有这样，人家在我心中是天使般的存在，我没有在学他的意思，嗯，谢谢杨雄哦，我这样会不会很坏？我觉得我这样好像有点坏，哎，可是我觉得杨雄大头贴就是我跟 Mina 拍的那一张，我觉得我们花栗鼠一起显现出来了耶，我觉得我们的脸颊肉。我们的脸颊肉快要是同一个，等等，不对啊，他可是会塞两颗苹果的花栗鼠，我没有塞两张苹果，我没有塞两颗苹果啊，但是我应该有塞两颗栗子，我把栗子藏在嘴巴里，嗯，我有，我塞的是栗子，我没有塞苹果，我就圆两团面，谢谢杨兄，我要继续喽。我今天有点加班加太晚了，我要继续啊。今天的第八名，今天的第八名是我们爱吃荞麦面的迅。今天没有虾虾，猜猜，跟迅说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彩彩拍不到手手，只好由我来效劳了，因为有点短，你懂的。谢谢水，今天的第七名，其实我还是觉得很厉害。今天的第七名就是本丸荞麦面套餐会出现在同一张椅子上的益生菌，啊，好厉害哦！我真的觉得那张很厉害，虽然说它有套夹包，但我还是觉得超级厉害。今天的第六名，等一下，我不然点到一个人的头贴，导致我极度的不想要待会念到它。等一下，那是我哪一天的装扮呢、啊？我穿那样是在什么时候？好，我待会再 Q 好不好？我待会再 Q， 我们再一起来思考，然后我们就拒绝念他。好的，今天的第六名，我帮益生菌拍手，谢谢益生菌。那个虽然说我一直很想要成为 PS 大师，但是我一直没有拜到师傅。请问一下，有人愿意当我的 PS 大师师傅吗？我觉得好厉害哦！我最近很努力的在去背，大家有认真发现我每一张图都在去背吗？我现在为了少女咖啡厅，我学会了一手去背的好功夫，加油！希望未来在生日 T 上面也可以有惊人的展现。好的，今天的第六名，今天的第六名是萨库拉桑，萨库拉桑，爱的哟，爱的嘎达。成员开始会一直讲韩文，所以我应该还要国际化一点。사랑해，사랑해，사랑해요，사랑해요，拜拜。あなたのこと大好き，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私もプリンさんのことが大好きです。どうこれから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ね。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疲れ様でした。おやすみ。おやすみなさい。晚安，晚安。故事怎么了？Hello， 云
印章，谢谢你今天的追踪，晚安啊。你用魔术工具，然后再调整个边缘就好了，然后就把它挤过去吗？把夹那个我们挤到椅子上去上面。好了，我要出去咯，今天的第跑不出来，他还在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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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他怎么还在跑啊？再一次，他出来了。好，我今天不敢跳出去了。今天的第五名，今天的第五名就是地上玩。讲桌上玩，书桌上玩，还是坐在黑板上好玩的林哥，耶！我记得林哥在我们那个浪梦成真那天也超拼的，对不对？而且我记得林哥抽到了，然后也在前面的名次，对不对？超厉害的耶！我觉得那个抽奖制度很神，我一直都不知道浪 life 原来可以抽奖，还是只有浪 life 的那个账号才可以抽奖，原来所有东西都可以抽奖吗？我觉得超酷的。总之恭喜林哥，耶！所以林哥，你觉得你会收到谁的呢？今天的第四名，今天的第四名就是。不可以，当然可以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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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嘉豪，哇！然后哪有人打错字还自首的啦？林杰星永远都不会意识到自己打错字这件事情哦，嘉豪，谢谢嘉豪。好的，今天的第三名很值得我的谴责。哎，等等等等等等，哎，早知道就不要走，早知道就不要那么早讲。请问一下，我想请问一下，这是我哪一天的装扮？穿着白色短袖，然后黑色吊带裙，然后头发放下来，然后出现了一张很崩的截图。有人刚注意到玉安的截图吗？开箱哦，开箱吗？开箱的片有这么丑吗？哎，太过分了，玉安，你为什么要学坏呢？我跟你说，我们这里只容许放美照，好吗？大家都是这样子的，从以前到现在，从来就没有人会把崩照放出来，所以这就是一个习以为常，我们历史传球的一个好，非常好的模范制度。在酱油工厂里面是没有崩图这个存在的，只要截到崩图，我们就会直接删掉，然后留下最美好、最完美的一面呈现给大家，然后未来也可以好好的推广，对不对？你看，像现在我就是朱诺这个角色这么帅气的霸气，然后我们就不能留下任何的黑历史。然后朱诺有一句口头禅叫做“谁没点过去呢？过去就让它过去，来不及从头喜欢你，你懂吗？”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留下最美好的面条，最好看的乳牛，最厉害的牛肉面，然后让大家看到最完美的一面。谢谢大家。好的，我们未来不会再出现蔡恩的崩图，打个勾，跟我们后不后啦，后啦。好，谢谢大家，太开心了。总之，谢谢今天的玉安，玉安，耶，二三三二，哎呀，我为什么嘴巴要跟着痛啊？我刚刚臭鼻塞嘞！这台的文化什么什么指出，我们这里通常就是要修得最完美。谢谢玉安，才没有呢，要完美啦 ，perfect。谢谢嘉豪，我也觉得你的头天简直就是。完美的无极限哦！这一次把心打开，被动能为什么？我按到了吗？哦，好，今天有第二名，今天的第二名就是我的 Megaz。
小声的，好生气了。那个子，你在这么远的地方听得到吗？听得到吗？有回音吗？有回音吗？到吗？哎，我听到回音了，那应该已经传到麦克兹那里了。请问麦克兹有听得到？看来我的声音已经厉害到可以传到月球了。嫦娥，嫦娥，嫦娥，嫦娥也听到了吗？哈喽蜜，欢迎回来。等等等等，豪哥也回来了呀，恢复啦。撒完麦克风回来，面面还在加班。你去哪儿撒啦？你去哪儿浪了？羊熊也很美，是羊熊的也很美，还是羊熊很也很美？我觉得羊熊很美。羊熊本来就是我们酱油工厂的一大美女啊，对吧？我们真的是阳性大小姐，又美又气质，是不是？又会说话，长得又漂亮，人生胜利组。好的，我们话不多说，我们来到今天的第一名。今天的第一名就是我们的志伟，预备开始。等等等等等等，我需要歌，对不对？我要跟你歌，我要跟你歌，我要不是不是给你歌，是给一首歌。谢谢志伟，我是不是好久没有念到志伟的名字了？叫，给你一个大爱心，要再大一点吗？再大，啊，我可以把，我可以把彩彩捏成爱心的形状。谢谢志伟。托那边乌云，脚步变轻盈。我看了不是，我看了，所以我现在就想把羊熊的脸捏成这样，然后给一个彩彩大抱抱。彩彩辛苦了，请帮我记得下次见到羊熊的时候，把他的脸捏成这样，然后捏成这样，然后捏成这样，然后还要这样。然后希望下一次羊熊见到我的时候长这样，谢谢。蹦蹦 baby 蹦蹦 baby baby 蹦蹦 beating my heart。 大师傅，我觉得配直播也很难写报告，我自己也做不到。 Love me 你也会爱上我。大家好，希望下次大家可以把po 我任何崩土的所有酱油们都捏成这样的形状哦，可爱吧？谢谢大家，谢谢小皮的凤梨啊，好可爱，凤梨长嘴巴了耶！张，彩彩错了吗？彩彩没有错，我最喜欢彩了。好啦，那我们话不多说，啊，叫了一个嘟。我们这个礼拜六见咯，谢谢盛文替彩彩那个心疼了一波，谢谢杨鼠。你还好吗？你知道我最爱你了，对吧？嗯，所以没事，我们这次只是稍微欺负他们一下，我对你的爱还是不变的，乖。噔噔 baby 蹦蹦 baby baby 蹦蹦 beating my heart，晴了的心，我只是 relaxing， loving loving loving。 有没有什么旺旺之歌啊？好像没有。好啦，晚安啦，大家晚安。早安，喵喵，晚安，喵喵喵。是陶老哥。哦，那我要跟现在跟他啊，亲子罐要不见了。夜夜不停笑，调皮的嘴角，那午后的阳光穿过你的发梢，乖，照亮全世界，停在这一秒，陪着你把世界都忘掉。早安喵，午安喵，谢谢大家。早安喵，午安喵，晚安喵喵喵。またねー。またねー。
笑。哎、欸，不是，很可爱、欸，我觉得。啊，是米娜菜。晚安，大家晚安，阳光晚安。哎，是米娜菜。礼拜六见啊，礼拜六见。哦哦，好可怕，火箭雨，火箭雨，火箭雨，打下去，打下去。晚安，大家晚安。就是喜欢你的我。